英伟达的护城河不是芯片，是软件。那道软件护城河让中国最顶级的 AI 公司宁愿忍受断供的风险，支付3倍以上的溢价，也不敢轻易的切换芯片供应商。整整几年，这道护城河几乎没有出现过任何一条可以绕行的裂缝。但是今天，这件事出现了一个值得认真对待的变量。根据多家独立媒体从去年底到今年4月份之间反复交叉核实的报道，字节跳动今年计划向华为、升腾采购大约400亿人民币的 AI 芯片，折合超过56亿美元。虽然字节跳动和华为双方截至本视频录制时均未官方确认过这笔交易，但报道的来源一致性和持续时间，我觉得它的可信度足以支撑我们认真拆解它的含义。如果你手里持有英伟达、台积电或者任何跟美国 AI 算力供应链相关的资产，今天这期我建议你认真的听完，因为我们要聊的不只是一笔大额的采购，而是一块芯片正在试图绕过英伟达用20年建成的那道软件护城河，以及这件事对你手里资产的估值逻辑到底意味着什么。我们先把背景交代清楚，字节跳动是什么量级的 AI 买家呢？大家都认识抖音、TikTok、飞书吧？但认识字节跳动的产品和真正理解字节跳动在 AI 算力上的体量是2件完全不同的事。豆包是字节跳动在2024年快速推进的通用 AI 应用。据报，今年初月活用户已超过1亿，字节内部的全年日活目标是 1.3 亿。1.3 亿日活是什么概念呢？全球绝大多数的 AI 应用今天的日活连1000万都没破。1.3 亿日活意味着每一天有超过1亿个真实的人在用豆包提问、生成内容、处理文件、剪辑视频。每一次交互背后都是真实的算力消耗，每天都在烧真金白银的电费和芯片折旧成本。这不是演示，这是实打实的商业负载。字节的 B 端云计算业务火山引擎专门向外部企业出售算力和 AI 能力。据报，去年火山引擎的 API 收入已超过10亿人民币。今年的目标是把这个数字推过100亿。从10亿到100亿，这不是普通的业务增长，这是把 AI 算力当成一门生意在认真的经营。外售规模越大，对底层芯片产能的要求越高，对供应链风险的容忍度就越低。字节跳动原本是英伟达在全球范围内最大的机构买家之一，不是边缘试水，是彻底把 AI 能力接入核心商业命脉的超级客户。现在这家公司要大规模的切换芯片供应商，光是这件事本身就值得我们认真的坐下来拆解。他们为什么要切呢？时间节点是去年4月，美国宣布对 H20 芯片实施出口禁令。H20 是英伟达专门为中国市场设计的特供版本，算力大幅缩水，对标早2代的硬件水平，但至少还能买，还能跟 CUDA 生态无缝的对接。中国的 AI 工程团队用起来不需要改变工作流程。这道禁令一出，字节跳动原本高度依赖英伟达供货的算力采购计划，在短短的几周之内，从可以弥补变成了无法弥补。他们把目光转向了华为、升腾。据多家财经媒体报道，字节跳动今年全年从华为采购升腾芯片的计划规模超过400亿人民币，而在去年这个数字接近于0。到今年4月，英文科技媒体的跟进报道提供了更具体的轮廓。
约35万颗的华为升腾 950PR， 每颗单价约 1.6 万美元，总价约56亿美元。据报，升腾 950PR 今年全年的规划产能约为75万颗，这意味着字节跳动一家就要拿走将近一半的年产量。与此同时，阿里云和腾讯云据报也跟进了可观规模的订单。还有个值得单独标记的信号，据中文科技媒体报道， DeepSeek 的最新版本 V4 在推理部署端已经开始大规模的迁移到华为升腾平台。注意，我说的是推理端。4月底那期，我讲 DeepSeek V4 发布时提到过一个细节， V4 在预训练阶段遭遇了华为通信库比英伟达慢 30% 到 40% 的硬伤，收尾阶段甚至被迫的借用了英伟达的备用集群来完成冲刺。也就是说，就连 DeepSeek 至今在训练端也还没有完全的脱离英伟达，但推理端的大规模迁移依然是个重要的信号。字节跳动的豆包和 DeepSeek， 中国 AI 生态里两个最受关注的名字，都在往同一个方向走。这不是一家公司的孤立选择，这是中国 AI 产业正在以可量化的资本和工程资源推进一次集体性的方向选择。那么升腾 950PR 到底是一块什么样的芯片呢？它是华为目前最新一代的 AI 加速芯片，据报今年4月正式进入量产阶段，采用中芯国际 N+2 工艺制成。关于性能，有一个说法在多家媒体中反复出现，说它在 FP4 的精度下，也就是一种特定的低精度算力计算格式，算力大约是 H20 的 2.8 倍，但这个数字目前缺乏完整的测试条件说明，需要等大规模的实际部署后的数据来验证。硬件算力之外， 950PR 还有一个特性，是今天这期视频真正值得深聊的核心。它据报内置了一套原生的 CUDA 兼容软件站。要理解为什么这件事重要，你得先理解英伟达这20年到底是靠什么把整个 AI 行业攥在手里的。CUDA 不是一块芯片，不是你能摸到的硬件。CUDA 是英伟达用了将近20年的时间，通过持续的工具投入和开发者生态培育，在全球超过500万 AI 工程师的日常工作流刻下的一套默认语言。你用 CUDA 写代码，你的模型跑在 CUDA 上，你开源出去的成果是基于 CUDA 的，你在网上能找到的教程，能在社区里得到的解答，都是围绕 CUDA 的。开发者从学生时代开始学 CUDA， 毕业了还用 CUDA， 跳槽到新公司，新公司的基础设施也是 CUDA。 这种网络效应一旦在一代又一代的工程师里形成，这不是靠硬件性能追赶能打破的。朋友们，打一个你更熟悉的金融类比，全球跨境支付长期依赖 SWIFT 系统，不是因为这套系统技术上最优，而是因为几十年里全球主要的银行都围绕它建立了账户体系、合规流程、报文格式和对账逻辑。你开发出一套新的跨境支付方案，技术更快，费力更低，但要让存量参与者切过来，不是用不用得上的问题，而是你的全部对手方、你的合规团队、你的系统接口都要同步改造的问题。转换成本积累了多少年，护城河就有多深。CUDA 就是 AI 开发世界里的这套清算基础设施，20年积累，已经深深地嵌进了全球 AI 工程师的工作方式里。我刚才提到了 DeepSeek V4 训练阶段的硬伤，涉及到一个叫 NeCo 的库。NeCo 是英伟达专门负责多 GPU 之间通信协调的底层组件。你训练一个大模型，
要把任务分配到几千块 GPU 上并行的跑。GPU 之间怎么传递学习成果，怎么把各卡的进度汇总起来，背后都是 NICO 在管。这个库深度优化了英伟达自家的硬件互联，几乎所有主流的分布式训练框架都默认依赖它。你要切换到别的芯片，整套的训练基础设施就要重写，不是改几行代码的事。DeepSeek 碰到的就是华为自家的通信库在同等任务上慢了 30% 到 40%， 最后不得不借用英伟达的备用机型来冲刺完赛。NICO 只是个例子，类似这样深度嵌入工作流的英伟达专属组件还有很多。这也是为什么哪怕英伟达的 GPU 贵到令人咋舌，哪怕国产芯片在硬件算力上持续的追赶，中国的大厂还是一边抱怨定价，一边续单。他们不是不想切，是切换的工程代价太高了。业内把这笔迁移成本叫脱轨重构税。把英伟达的卡换成国产芯片，不是拔出来重插重启服务器就能跑的事。原本在CUDA上高度优化的底层算子，要有顶尖的工程师一个一个纯手工的重写。迁移一个复杂的算子，有时候要耗费100人时级别的工程投入，整套的调试工具链要从头搭建，性能调优从零摸索，历史积累的代码库要一遍一遍重新验证。更麻烦的是，迁移不是一次性成本，此后每一次上游模型更新都要重新来过。对于字节跳动这个体量的公司，这笔账的量级不是几千万，是数亿级别以上的真实工程代价。这就是换不起这3个字真正的重量。对于一家超大规模的 AI 公司来说，这笔账在决策层面上是真实存在的否决票。现在升腾950 PR 据报说，它内置了原生的CUDA兼容。如果这是真的，换不起这堵墙，就有可能正在被悄悄的改写。那么这套CUDA兼容到底是实质性的技术突破，还是精心包装过的市场噱头呢？我们从2个维度冷静的拆解一下。第一个维度，法律风险。很多人第一反应会问，英伟达不是明确禁止第三方翻译层技术在非英伟达硬件上运行CUDA代码吗？华为这套兼容层不是面临同样的法律挑战吗？这里有一个关键的路径差异要说清楚。此前被英伟达在许可协议层面封堵的项目，以ZUDA为代表，用的是英伟达自己工具包内的接口，因此受到协议明确的约束。华为走的是另一条路，在自己的芯片上从头独立构建了一套功能等效的软件接口，不调用英伟达的任何代码，只是实现了相同的调用规范。这在法理上更接近于 AMD 多年来推进的 Rockman 路线。AMD 在自家的 GPU 上实现了可以承接 CUDA 工作负载的兼容层，至今没有受到英伟达的法律挑战，因为它没有使用英伟达的代码，只是独立实现了相同的接口规范。华为具体如何实现，目前公开技术文档有限，还无法做出确定性的判断，这是需要持续追踪的变量。第2个维度，技术实现。CUDA 兼容这个说法覆盖的是一个非常宽泛的光谱，它可以跑通部分主流训练脚本，到完整兼容全部算子且性能无损失。这2端之间差着整整一个工程代沟。实际情况几乎可以确定在光谱中间某个位置。据报道，升腾950 PR 对 PyTorch 和 TensorFlow 的主流工作负载支持相对的完整，但针对英伟达硬件深度定制的底层算子，大概率仍然需要额外的适配工作。真正具有说服力的实测数据，要等字节跳动把35万颗芯片在核心业务上大规模的跑起来之后才会出现，这是今年下半年的事。
但有一点可以做出判断了，即便是不完美的CUDA兼容，它的意义已经是实质性的。脱轨重构税里最贵的那部分工程人力的大规模投入，有可能已经被大幅的压缩了。过去那堵换不起的墙，正在变成一道高度矮了很多的台阶。字节跳动愿意用56亿美元压注，本身就是一个真实的市场信号。在他们的工程评估里，这道台阶已经可以迈过去了。说完技术和法律，说最关键的问题，这件事对你的资产又意味着什么呢？持有英伟达的朋友，先说让你放心的，再说让你认真想的。短期3到6个月的维度，英伟达的基本面无需担心。北美的微软、亚马逊、Google、Meta 在数据中心算力上的资本开支还在加速。中东的主权基金和国家级 AI 项目持续大规模的采购。英伟达的订单能见度充足。英伟达已经在财务指引里把中国市场划出去。华尔街分析师也接受了这个框架。下1-2个季度的财报大概率继续亮眼。这个短期逻辑基本没有变化。但如果你持有英伟达，理由不应该只是下一个季度。华尔街给英伟达如此高的估值溢价，背后有一个不言而喻的前提假设：CUDA 是全球唯一的 AI 基础设施标准，而且会是永远唯一的标准。无论是在硅谷还是深圳，无论大规模训练还是推理部署，只要认真做 AI， 最终都得经过英伟达这道收费站。机构的估值模型里，这个假设被悄悄放进了永续增长的前提里。用大白话说，英伟达的高估值建立在它能永远向全球 AI 生态征税的这个地基上。升腾950批案正在试图动摇的，不是英伟达下一个季度的营收数字，而是这块地基本身。你想想这个逻辑，中国规模最大、技术最强的 AI 公司，字节跳动、阿里、腾讯，加上 DeepSeek， 都在把真实的商业负载往国产算力平台迁移。哪怕这个迁移在技术层面上还不完美，哪怕过程还在进行中，它意味着全球 AI 开发者已经开始在2套不同的底层系统上积累工程经验，建立开发者社区，形成各自的生态闭环。英伟达那条有500万开发者和20年工具积累构成的护城河，开始从边缘缓慢地向内收缩。这是一个以年为单位推进的慢变量，不会在明天的股价里体现，但会在3年后、5年后的估值模型里算账。资本市场一旦认真对待这条裂缝，需要重新定价的不是英伟达某个季度的营收，而是英伟达更根本的商业身份。它到底是一家向全球 AI 应用持续征收标准税的生态帝国，还是一家出售顶级硬件的高端设备制造商呢？这2种身份对应的合理估值倍数，差的不是一点点，是一整套定价框架的切换。哪怕英伟达的营收没有变，估值中枢本身也会经历一次重新锚定。这个问题今天还没有确定的答案，但它已经是一个需要认真放进分析框架里的变量了。还有个值得关注的第二系效应，如果英伟达唯一标准的叙事开始动摇，受益最大的未必是华为，而可能是 AMD。AMD 的 Ruggedman 兼容层过去几年一直被市场边缘化，原因很简单，在 CUDA 是唯一选项的前提下， AMD 的兼容层再好也只是备胎。但一旦市场接受了 AI 芯片可以有多套并行标准这个框架， AMD 的 Ruggedman 就从备胎变成了另一条合法的替代路径。尤其是在北美和欧洲这些不受出口管制约束的市场里，华为进不去，
AMD 的 Rockman 才是那里最直接的受益者。这是一个在当前估值里几乎没有被定价的潜在变量，值得关注。打个比方，就好像当年人们开始质疑美元是否会永远是全球唯一的储备货币之后，欧元、黄金、日元都跟着被重新定价，哪怕美元依然是全球最强势的货币。这不是美元输了，这是唯一标准的溢价本身被重新估算了。在台湾和香港的朋友还有一个角度要单独说，华为的升腾芯片不是台积电代工的。2020年美国对华出口管制全面收紧之后，台积电已停止为华为旗下的芯片设计公司代工。升腾 950PR 走的是中芯国际的产线，用的是中国本土制造工艺。字节跳动这56亿美元的资金流向的是中国本土的芯片制造生态，对台积电没有直接的产能拉动效应。短期内，台积电在北美超级客户的强劲算力需求面前，产能严重供不应求，感受不到明显的结构性压力。相关的财报指引也没有看到明显的下修信号。但从更长的时间维度来看，随着中国 AI 生态在国产芯片上建立起来可用的软件层和工程师社区，中国市场对台湾整体半导体供应链的贡献，其方向性的缓慢收缩，是一个需要放进分析框架里持续追踪的结构性信号。今天还不会反映在财报里，但它是供应链格局里一条方向已经比较清晰的慢线了。那接下来的6到12个月，我们该具体盯哪些信号呢？第一个，字节跳动的真实运行数据。如果35万颗升腾 950PR 在今年下半年真的大规模上线核心业务，字节的工程团队会说话，豆包和火山引擎的稳定性表现也会说话，不需要等任何的官方声明。第二个，英伟达的财务指引变化。如果未来的某个季度，英伟达在财报电话会上开始被分析师认真的追问CUDA兼容威胁的问题，那是一个值得重视的定价信号。第三个， AMD 的 Rockman 采用率数据。如果多套执行标准的叙事框架开始被市场接受， AMD 的 Rockman 用户基础会是最早出现变化的地方。这个数据是公开可以追踪的。这3个信号的变化方向比任何分析师报告都更直接，更难以被叙事包装所遮蔽。最后做一个清醒的总结，不拔高也不回避。字节跳动据报价值56亿美元的这笔升腾采购，加上这个系个 V4 推理端迁移至升腾平台，加上阿里、腾讯的跟进，这不是一家公司的孤立决策，这是中国 AI 产业在国产算力方向上一次集体性的以真实资本为筹码的大规模压注，不是测试，不是备胎，而是核心商业负载级别的平台迁移。但我要说清楚我的判断边界，这不是英伟达完了的故事。英伟达依然掌握着当前全球最先进的芯片技术路线图，最强的单卡算力和最完整的开发者工具生态。国产替代在制造良率、软件占深度、长期稳定性等维度，仍然要付出真实的工程代价。全球 AI 计算的顶端需求，短期内依然由英伟达主导，这是一个值得认真对待的拐点信号，不是中期。全球 AI 芯片的版图正在从一套单一的默认语言，缓慢地演变成2套并行的语言体系。当这个演变越来越清晰，有一个问题就必须重新回答：英伟达那个高溢价的估值故事，到底是建立在全球永久唯一标准的收税权上，还是建立在最好的硬件卖给愿意付钱的人
这个更朴素的逻辑上呢？这两个答案对应的估值倍数差着不止一个量级，而且两种逻辑在市场情绪发生切换时，对股价的影响往往是非线性的。今天视频的最后，我想把一个具体的问题抛给你：如果升腾950 PR 的库达金融，在今年下半年的大规模实测中被证实切实可用，你认为华尔街需要多长时间才会把这个变量认真的纳入英伟达的定价模型呢？3个月还是3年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判断，也可以告诉我你目前对英伟达或台积电的持仓逻辑是怎么想的。我很想知道大家的实际判断，记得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咱们下期再见。